Have you ever felt? Are you listening? Damn. Yeah. Yeah. 健身女神张，生活正能量。今天想跟大家聊的话题又是不是我的老本行，但是我最喜欢的一个话题就是什么呢？是幸福是由什么组成的，或者说咱们这个怎么去衡量一个人的这个幸福感是高还是低，它是什么样组成部分，对吧？咱把这个幸福抛开了，然后看它的本质是什么。通过我多年的研究和阅读和调查，还有自己的分析总结归纳，然后我就发现幸福感它的公式其实是这样的，什么呢？其实它是由一个衡量和一个变量组成的。这个衡量是什么呢？衡量其实就是以前有人做过一个研究啊，说这个又得拿这个中彩票来说了，或者说是他可能人生经历了多大的一个波折，然后可能导致什么截瘫呀之类的，就是他一个人的这个不幸和这个幸运，然后到最后过了一段时间，大概就是一年之后，然后他的幸福感，一开始你可能不幸，你会一下子，比如说你出了车祸或者怎么样，或者别人出了车祸，或者是怎么样，对吧？天灾人祸你不幸，然后到最后慢慢你幸福感又回来，然后你中了彩票之后特别开心，然后过了几个月3个月之后就已经幸福感大幅度下降，等到1年之后，您的这个幸福感就当时特开心那劲儿就没了，1年之后就都差不多了。所以再比较最不幸的人和这个就特别幸运的人相比，他们的幸福感并没有差多少，但他差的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人本身，你的性格就决定了你的幸福感。所以这句话它隐藏的意思就是说，你天生就一个特开心特快乐的人，你就是一直就会特开心特快乐。如果你天生就是什么都觉得不好不知足，看别人就是怎么说呢，又爱对比又爱嫉妒，然后什么事儿都往坏处里想啊等等，一会儿我会分析一下。如果你总是这种特别消极的人，然后就是那种负能量特多的人吧，咱们就说这样的话，那您就一辈子就不幸福。不管你有做再多的钱，挣再多的钱，再怎么样，那你还是比那个天生就幸福的人，有幸福感特别强的人，就比他们不幸福。所以说到这儿，就是想一想，大家其实都是非常非常平衡了。这个并不是说你的基因是怎么样，当然跟你的后天的教育，跟你的这个后来这个见识开发，包括你自己的读书，你和你结交的人，包括你自己的一个这种上进心的这个劲儿吧，就是一个开化的一个能力吧，看世界的一种价值观等等，都是有关系的。所以你这个幸福的衡量呢，你是慢慢是去可以，虽然说是一个衡量，其实你是可以去改变或者是提高的，所以也不用担心。然后他就又分析了，又说这我看的一本书里说的，这个幸福的衡量又是由哪些组成部分呢，对吧？你说你衡量它也是有其中的组成部分哦。忘说了，这个幸福的衡量呢，它大概占的比例是80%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是一个不幸的人，基本上你就是一个不幸的人；如果你幸福的人，你不管有多少钱，你挣再低的工资，或者你挣再多的钱，不管怎么样，你都是开心的，对吧？所以衡量占大部分，咱们应该把这个精力呢，就放在怎么增加你的衡量，怎么让自己平时这个心态更好，对吧？或者说是就正能量更多了，更幸福。然后这个变量的一会儿我也会说的，然后幸福的变量，然后当然也是能有一些变化和改变的，你也可以去努力。然后咱先说这衡量，对吧？这因为这是最重要的嘛。都说这个80%的东西会决定，就怎么着，花20%时间可以提高这80%的东西，80-20原理嘛，对吧？你周围你生活中只有20%的人对你来说是80%很重要的，剩下80%的人对你来说都不是这么重要的。所以咱这衡量呢，也是先看一下。第一个就是如果你是不幸的人的话，它有个比较。如果你是这种不幸的人的话，也就是说什么事情，比如说你遇到一些不好的事情，天灾人祸也好，不管怎么样，一些不顺的生活中不顺事情，你总是就沉浸在这不顺的事情里面了，您就是拔不出来。就好像我之前也有过这个一段的时间吧，就是之前分手啊什么特别难受啊，对吧？您可能就人家可能几周出来了，您几个月、半年、1年出不来，就是这样。
在不好的事情你就沉浸在里面，就是无法自拔，每天就是自怨自哀的那样，然后天天就是特别愁眉苦脸那样，心情不好。这是一点。第二点呢，就是如果是这衡量，当然就说这个衡量高的人，对吧？幸福感的人，人家可能马上就走出来了，就不会让一件事情把自己整个的心情，然后一直的这个人生就弄得不好。然后第二点就是在事情模棱两可的时候，就是在未来不确定的时候，对吧？就总是往坏处想，这就是衡量可能比较低的人会这样。比如说你考试刚考完说，哎呀完了，我这回考糟了，怎么就难受半天，然后可能结果呢并不像你想象那么糟，对吧？就是或者说是你医院去做什么身体检查，哎呀完了我就是要得什么病，而且总是什么事情你就在不确定的时候，我就是都有可能的时候，你就总是往坏处想，总是这种忧心忡忡的，对吧？总是这种就是还是总是一些负能量的东西在，没有就是说往好处想，也没有一些什么样确凿的一些证据。然后第三个呢，也是我觉得最大一点的，前两种我觉得你都可以怎么说呢？是可以通过一些学习和排解和一些对一些事物、对这个世界，还有对很多东西的理解，可能去慢慢的可以去排解。最后一种可能是。我也有这毛病啊，就是可能很多人比较要强的人，可能都会有这种毛病，我也不知道。就是以前我谈过的第三种，就是特别爱比较，不知足不感恩，就是总是拿自己去跟别人比，其实没有任何的可比性。您这生来家庭、社会环境各方面的东西，周围的人、机遇等等，天赋、基因是吧，都是不一样的。然后就总去和自己拿别人比，而且。一般人都是和周围的人比，和你的同学呀、亲戚呀，这谁家的那谁呀，对吧？就是你周围的人，你认识的人、了解人，从小一块长大的，很少说自己我怎么不跟比尔盖茨去比，不跟什么 Mark Zuckerberg 去比，跟 Elon Musk 去比，跟那些世界上那么聪明的人，比你有钱的人多的是，比你那个什么的是吧？这个怎么就不跟那些人去比呢？其实你可以自己想想这个原因。人外有人，山外有山，天外有天，你总是没有头的。人家即使比你再有钱几百倍的人，人还要去跟别人去比呢，这是没有尽头的。你最好的就是自己跟自己比，你进步了，因为为什么？这是你可以控制的，你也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我今天早起了，多读一本书，我每天坚持锻炼了，这是自己可以控制的。很多东西，比如像你是否加薪啊，你什么比赛是不是能赢啊，然后怎么着，是否能就是真的，就算你考试能否考高分啊，好多东西都不是你能决定。你看出题的难易，对吧？这个。还有这个比赛，你其他竞争对手，还有一些未知的因素，很多东西是不能你自己决定的。所以，你控制好你能控制的，你比如像你读书，这个你能控制；你去健身，你能控制；你吃什么你能控制，对吧？你去怎么想，做什么样的决定，这是你能控制。不能控制的东西就不要去想了。所以前一段时间我在我的一个知识星球里也发说，聪明人他是怎么觉得他为什么聪明？他说我之所以比别人聪明，就是我不在。没必要的事情上面，就是我控制不了的事情上面去浪费精力、浪费时间，就是这样。其他很多东西你控制不了，你再去绞尽脑汁再去烦它也没用。所以就是之前那个比较，如果你就是爱攀比、爱嫉妒的那种人，你可以去看我之前那视频，就说特别好。我也觉得我说挺好的，然后所以就这个心态真的是慢慢的，没有说可能不一定你就是一天一下就开化了，变成圣人了，是吧？也不是，这都是潜移默化，你可能老看我的视频，然后慢慢就好了呢，对吧？都是有可能的。所以就这3点，所以你想想你是不是这3点里头，对吧？第一点就是总是沉浸在这些不好的事情中拔不出来，第二点是模棱两可的事情您就往坏处想，第三个就是爱比较，不知足。不感恩，不觉得已经自己，你想你现在周围拥有这些东西，是不是你几年前一直都向往的？现在你已经得到了，你已经不在乎了，对不对？就是不知足、不感恩，然后还一个劲儿去跟别人比、嫉妒，跟自己比就好了。所以就这3点，我觉得这是真是说到每个地方都是说到点儿上。所以你想提高自己的衡量，说白了这些都占80%最重要的东西。所以你把精力还是要把这个80%精力就用到这个关键的点上，对吧？你这个衡量提高了，你就是一个幸福的人，也不用想别人挣多少钱，是不是就比你更幸福？别人有更富，就人家就过得更开心，怎么样？其实不是这样的。
其实你的幸福感就早已经决定了，就是你是什么样的人，所以你好好反省一下。当然了，除了这个衡量之外呢，咱也不是说就天天坐着就什么事儿也不干了，你就有衡量了就好了，对吧？你还是要来到这个世界上，还是要经历一下各方面的，你的幸福还是有变量的。你的变量跟什么有关系呢？下面就要说一下。那第二部分咱们就要说到这个幸福的变量这一部分了，对吧？变量有人就说这个幸福其实是可以买到的，用钱买到，什么意思呢？他说的就买，并不是说是买东西，他说是买是怎么样？你要想让自己的幸福的话，其实他最大的就是指了一点，就是去买 experience， 去买经历，而不是买物质的东西。这经历就包括很多种了，比如说你去旅游，就是一种非常好的经历。然后其实你买就是花钱买一本书，甚至现在都可能说是电子书，你买不到这个纸质的书，对吧？其实你这书虽然说可能是一种物质，它是一个东西，对吧？一个纸质的话，但是其实它更多的是一种经历，你从中学到一些东西，你的体验。如果写小说的话，你可能就融入这个故事，跟这主人公一起去经历一些东西。其实说白了还是一种经历。所以你要买的是，或者说你买一个什么课程，然后学某一项技能，这些都是一种经历。这样的话会提升你的幸福感。这个是我上次说到的一些东西，对吧？就是很多东西它doesn't last long， 但是它给你带来的幸福可以 last long， 这个就是经历。当然你买这个东西，你觉得这东西就放在哪儿，能放这个100多年，这个东西还在，不好意思，然后这东西还在，但其实这个东西它给你的这个幸福感，在你买到的那一刹那就已经是逐渐递减去减少。但是你现在回想起来，你生活中的一些经历，你的童年怎么样，你肯定是想我去过什么地儿，遇到什么人，有什么样的经历，我出国了，或者说是怎么样，对吧？都会想起是这些东西。很少人说我买了一件什么东西，然后让我怎么样。其实这个就是这一点。所以幸福就是说你真的是能花钱买到幸福，其实他说的就是要买这种经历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让你幸福的这些都是变量啊，就是在你相当于除了你性格之外的一些东西，你的人生的一些不同的一些影响和变化。除这些经历之外，可以让你幸福之外呢，那还有是什么？其实跟经历也类似，就是一些挑战，或者说是还有一种就是形式，就是 education 教育，对吧？像我刚刚说学一种技能，我学习了什么，通过这个我掌握了，比如说我学弹琴，我学攀岩，我学这个 surfing， 对吧？这个冲浪，或者说我之前学了冲浪风筝等等，这也是一种经历。然后 challenge， 这就跟 challenge 很像，其实也是一种对自我的一种挑战。你的能力，你的不断学习，就是从无知到有知，从你不会这项东西慢慢变熟练，其实就是一个把这个事情 mastery 的一个过程，把它掌握的非常熟练的一个过程。这也是对自己的一个挑战。也比如说我去花钱，我一开始先学了一些攀岩的基本知识，然后我现在想去慢慢学攀岩去练，这也是一个自我挑战的一个过程，对吧？我一下从够不着，现在可以上去了。之前这一道怎么着非常难，是几级6级4级的还是怎么样？然后我现在慢慢就可以去爬上去了，等等，这些其实也是都是对自己的一种挑战，就是在你不断自我挑战的这个过程当中，你会得到这种幸福感的提升。因为在这个时候，又像我提到我之前录的一视频，就说你为什么不幸福，对吧？你为什么就是或痛苦一样，就是你老想着自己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你不接受，或者在借我之前讲的关于人生4大协议里面也有这些东西。就是其实当你沉浸在一个事情当中，你就忘了自我，这个时候你就是怎么说，就是最幸福，就是大家所说的那种 flow。在你可能看其他书会说我进入到一种 flow 的状态，就是我进到那里面就已经忘我的一种感觉了。或者你有时候说画画、弹琴、唱歌，你真是忘了自我，其实那个时候是你最开心的时候。这也是一种对自己一种无形的挑战，或者说 experience 好等等，对吧？这是一大部分。然后刚才这个变量，这个第一点。然后第二点呢，就是什么，也是非常重要的，而且是跟你的生命健康长寿息息相关的，就是 people， 就是人，你周围的人，你的朋友，你的亲戚，你的爱情，你的友情等等，周围这些人是可以给你带来怎么说呢，就很开心嘛。就你想想，你跟你自己的这个发小，跟你的朋友、哥们儿、姐们儿一块儿出去玩，唱 K， 然后等等去哪儿旅游，就一块儿聚，就是什么玩个牌，然后玩个桌游，来个密室逃脱等等这些。我本人特喜欢密室逃脱，就是跟大家在一块儿的时候，这种感觉，就跟人和人那种接触的时候，
其实是非常开心的，就是那个过程是非常开心，这都是让你幸福的东西，对吧？还就是也是变量之一，这是第二个。然后第三个是什么呢？就是你的健康。嗓子怎么回事？就是你的健康，就是其实他也是做了一项研究，就是你不健康的人，就是比健康的人幸福感要低一些。你想想，你什么都有，同样条件之下，你天天这儿病那儿病的，然后什么也干不了，什么也去不了，那你的体验就低了，对吧？你也不跟别人接触，天天就跟家里待着，那你很多事情做不了。你就是身体有病的话，你就是幸福感就低。所以这就是一个变量，你的健康可能在你不同的时期会有不同的变化。有时候你身体特好，有时候你不注意，不好好健身，对吧？然后胡吃海塞的，然后就也不注意这个训练，那你这个就慢慢长胖，身材走样，甚至影响健康。所以你的健康跟你的幸福感也是非常相关的，这是第三个。第四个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就是可能不知道，不知道大家都有没有感觉，就是 helping others 帮助别人。说白了就是做善事做好事儿呗。然后一听好像都特俗，但其实我说的做好事，并不是说得多大的善举，我得捐多少钱，我得怎么帮助孤寡老人怎么样。其实就是有时候你在商场里往前面走着，我之前也说过，就是你通过一个门，你把那门推开，你好稍微扶一下，让后面的人也能接住这个门，对吧？相当于等一下后面，这也是一个非常小的善举。或者就算你让座，你在地铁上、公交车上，都是很小的善举，或别人掉的东西帮人捡一下，或者别人落的东西你看见了，跟你说，哎，你落的东西什么的，非常小的善举，但是会给你真的带来很大的幸福感，因为在那时候你也帮了别人，当然你也希望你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有别人来帮你，对不对？这就是一个 helping others。当你觉得你帮助别人的，就是真的就是也没说往大了说，就是我现在每天做的事情，就是也是在帮别人分析，人找我说我怎么想改变身材，对吧？然后就咨询我，然后当我在跟别人说的时候，我也是非常能开心的，让很多人真的是不了解，他就真的是对这个健身、对这个有氧啊、无氧什么区别呀、为什么我就反弹了呀？为什么我这节食还不瘦啊？等等很多他的困扰，然后我就帮他解答了，然后他就可能不能说是真的说是哎呀一下子就怎么样，但是慢慢的原来是这么回事儿，他就开始有这个理解过程，也是帮助别人的一个途径，所以我也会感到非常开心，觉得我每天做的事情能帮一个是一个，还是有意义的嘛。所以就是主要说的，我觉得就是这个4点。所以你说这个幸福能不能用钱买到呢？所以他就说是可以用钱买到的，你就是要买这些 experience， 对吧？然后他还有一句话，就是看到书里说特有意思，他说 trying to be happier may be as fail as trying to be taller。 这也是就像这个说的是什么呀？就像我之前刚才说的，就是幸福是有衡量的，你是什么样的人，对吧？你要从我觉得这是可以改变的，并不是说我这人天生我就觉得我是消极，我永远变不了了，并不是这样。我觉得我这天生爱比较，就我觉得这很多东西都是从心理上慢慢潜移默化就可以改过来的。所以这句话他就说，就是有人就说，你想试图变得更开心，对吧 ？Trying to be happy， 其实 as futile， 我刚刚说错了 ，as futile， 就是其实是完全无用的，就好像你试图想长高一样。所以就是你的幸福感可能跟你的身高就有一比，你的身高就是这样，你幸福感就是这样。想长高没门儿，你想变得更幸福也没门儿，基本上没有任何作用。然后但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还是说到了我之前的，所以幸福还是你的衡量占80%，剩下你所有的精力只能占到20%。这就是为什么你想变得更幸福，不用使劲追求它。对吧？你越追求反而就更痛苦。这个幸福这东西就是你从一开始追它那一刹那开始，你就开始变得不幸福了，你就开始变得傻了。所以这幸福还是不能追的，还是要从你心底里改变你的，或者说慢慢改变你的对世界的这种世界观呀、价值观呀和你想的一些事情，对吧？所以你这个幸福变量刚才也说了这4点，真挺开心的，能跟大家分享这些东西，也算是帮助大家吧。虽然不能跟你直接对话，但是你也可以在这个视频下面给我留言，看看我今天说这个幸福的变量和衡量之间的这个关系，还有我举这些例子等等，跟你是不是有一些映照？你自己身上是不是也发生这些东西？觉得我讲的对不对？还是觉得要批判我一下？觉得我讲的胡说八道？
因为毕竟是我自己理论嘛，我觉得这个理论这些东西。怎么说呢？你看的东西看的书多了，就知道都讲的差不多那么多，然后你就自己给总结，然后拆一拆，放一放，然后就差不多有一个公式，觉得挺有道理。我现在都会按照这些东西去行事，然后也不会觉得别人比我挣的钱多，人就开心，其实完全不一样。你自己找到你自己就是开心的东西，就好像还有一点忘说了，就是说。最重要的，刚才说了半天，说衡量，对吧？衡量你就不要去比较，然后不要老往坏处想，然后不要老沉浸在不好的事情之中。除了这3点以外，刚才说的这个幸福的变量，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说了 experience， 说了朋友，说怎么样。其实最重要，你现在如果你还没有做的话，拿起一根笔、一张纸，或者在你手机上也好，马上写下来，不要去死心想，马上写下来你。什么事情让你开心？你喜欢做什么事情？真的是让你开心的事情，是吧？就是怎么说呢？不一定是花钱的，但是不是说就是非要给你钱你才做那些事情。比如说你上班，人家是给你钱你去上班，人家不给你钱你会去上班吗？你想想，但是看电影的话，不给钱你可能也会去看电影，你甚至花钱去看电影，就是大家都是这样，花钱去干嘛？做个按摩，花钱去玩一个什么东西，对吧？你为什么要花钱呢？就是因为你喜欢做这事，你觉得这事情值，让你做着你开心，所以让你不给你钱，或者是让你花钱去上班，你会上班吗？不会，对吧？所以就是马上拿笔，刚才就说写下来什么事情让你最开心。真的，我就列了一个表，我就写，比如说我跟朋友一起玩桌游，或者一会儿玩密室逃脱，这让我开心。我自己跟那儿放着歌，我自己跟那儿唱，好像全世界的人都在听我唱，或者都只有我，全世界只有我一个人在唱，我也开心。不管唱的好不好，我就是开心，我自己开心。我自己画画，其实我没事还挺爱画画的，然后就觉得是一个静心的过程，也挺 meditation， 也挺这种冥想的，就完全就忘了自我嘛，其实也是一种 experience。我就自己在 iPad 上面画，也不需要任何钱。我唱歌，我就自己在家唱，也不需要钱，对吧？就是我要跟朋友在一起，哪怕不唱歌，不玩什么，就聊聊天儿也行，也很开心。这都是让我开心的事情。哪怕我说我有一个游戏，我特别爱玩，怎么说呢？也别说沉浸在里面吧，你偶尔玩玩，我觉得这个适度，什么东西都是一个适度。The quantity。这叫什么 ？The quantity makes a poison。我经常这么说的 ，quantity makes a poison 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什么东西有一个量的，量一多了就过了，对吧？过犹不及也好，或者说你量一多了，其实就是也是不好。所以当然也是要看什么样的游戏了。其实有时候我觉得游戏比这个 TV 比这个电视要好很多。为什么呢？游戏你起码是互交的，你还得做个反应。你这个 TV 看电视那些电视剧，我真的是看不下去。可能国内的游戏看不下去，有时候国外的觉得看一下还挺挑战智力。比如说看一些黑镜 Black Mirror， 以前经常看那个英国的一个片儿，挺好的。如果你感兴趣，可以去看看，挺挑战的，都是说一些未来的事儿。然后我觉得 TV 很多东西就是特别无聊的，就是一种说白了就是一种 passive happiness。为什么叫 passive？ 就是人家给你呈现你的。我并没有说我从来没看，我有时候也看，但是整体上我还是觉得，尤其是可能有些电视剧做的比较好，可能还不太一样。但是真的是电视里放那些东西很少去看。之前住的很多地方也都基本没有电视。你就不需要，而且尤其是在国外，不看电视人太多了，就是觉得电视并不是家家都需要的一个东西。其实有的电视可能去看一些纪录片，看一些 Netflix， 对吧？ Passive happiness 什么意思呢？电视就是给你放一些东西。以前我记得我小学老师跟我们说过，看电视都是傻子，然后演电视的都是什么疯子还是什么小丑，就给你放一些东西让你去看，逗你去乐，没什么实际的意义。不过加批判了吧，自己也是看电视的人，反正总之就是大概告诉你，其实心里也明白，有时候沉浸在里面也觉得挺那什么的。Anyways， 如果你还没有做的话，赶紧拿根笔写下来，让你happy 的一些东西，不管有多么的就是无聊也好，纯洁也好，不花钱多傻都没关系，因为是让你自己开心的东西嘛，对吧？所以这些东西你每天都在做吗？你有空去做那些东西吗？还是每天就光顾着挣钱了？其实也挺傻。你挣完了钱干什么呢？不是还是要做一些让你开心的事情吗？又回来了，干嘛每天这浪费8小时的时间，做一些你不开心的东西，然后还要去花很多的钱去
缓解这些压力。工作累，哎呦不行，我得大吃一点，然后吃一些不健康的东西。工作太累了，压力太大，我得去疯狂购物，买一些自己用不着的东西，然后反而去花这些钱去排解这些压力，去花一些不必要的钱。其实你一开始你就不去挣这些钱，可能就没事了，反而还去缓解压力。我现在压力没有那么大，然后也不用花很多钱，自己好多事儿愿意做，也根本不用花很多钱，然后也不用很多东西，就觉得钱都没地儿花，就没有花钱的地方，偶尔顶多了去看个电影啊什么的。觉得也很开心，所以就根本就不在乎我挣多少钱，或者说我这个钱是否买东西了。这样，又开始车轱辘话了吧？总之，我觉得这个一定要做这个列表，看看自己到底喜欢什么，然后每天是不是都去干这些东西，对吧？从这个就开始，你就能这个当然只是改变你这幸福的变量，因为也许你每天都是在去做一些自己不喜欢做的东西，喜欢做的东西反而倒没做，你为自己做点事情嘛，对吧？衡量的话，慢慢看我的视频就解决了，然后你就能就是慢慢就提升了，开始自夸了，行吧？然后今天特别开心能跟大家分享这个，因为也是思考了很长时间，这些东西并不是一拍脑门就写出来，这都是经过好几周或者甚至几个月，就是在反复在脑子里头去琢磨，然后去想怎么着make sense， 怎么着才能把它更有逻辑性，对吧？是这样，然后有总结下来几个，为什么这个不能跟这个归在一起？到底有几？都是真心花了时间去想出来的东西，所以有什么问题，有什么 comment， 有什么评论，你觉得哪儿有不对好，都可以给我留言，在下面写，我会去看的。然后，当然你有想问我什么问题，觉得想，哪还讲的不清楚，或者怎么样，想让我回答什么问题，也可以给我写，都在下面写，我会去看的。我也会也许给你一个 like， 然后就是证明我可能会去回答你的问题啊。讲完这个心里舒畅多了呀，就是释放出来自己想说的一些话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最后还是别忘了，如果你真心想改变身材的话，每次都要说不厌其烦。为什么？这毕竟还是我的创业的项目嘛，确实是能帮助大家的。这个拍着良心，这是怎么说的？晚上睡着觉的，就是不是说就是，很多东西自己就不是真觉得好的话，推荐起来也没意思，也没胆量去推荐。推荐完了晚上也睡不着觉，就是这样。所以知道自己做出来是什么样，然后真的是也帮助了大家，然后帮助了别人，看到大家都瘦下来了，身材都好了，然后每天跟我汇报着喜讯，也当然希望能帮助更多人，也帮助这个视频前的你。如果你对身材就是觉得不满意的话，不管男性女性，减脂、增肌、塑形、太瘦太胖都是可以的，来找我，我先给你咨询一下，然后也可以先看一下我的这个网站，对吧？10周变身计划，看一下适不适合你。搜索一下都可以看到，知乎上也有很多的评价。看一下适不适合你，如果觉得适合你的话，可以来找我，加我的微信。别忘了注明10周变身计划，因为加我的人现在就太多了，就5000人必须得删人才能加人了，都是这样。我会尽我的所能去帮助你的，买不买无所谓，关键是能看看你是什么情况吧。有一些这个不太理解的地方，关于这个身材，你就问我就好了。这么多知识，还是想都透露给大家的，让更多的人，怎么说呢？改变身材，更自信，更快乐。其实这也是一个经历的一部分，对不对 ？Education 像我刚才说的。OK， 然后其他就别忘，就是 like 我，继续关注我的频道，然后 like 我 comment， 然后给我反馈，写下来想跟我说的话，然后批判我都是可以的，特别欢迎。看我的就是这个就是老板呀，你就是我的上帝呀，就是这样，对吧？那咱们下回也会跟大家分享一些更有意思的东西。最后别忘了回答问题，老忘。然后说这是林寿军问我，这说是求欧股开户网站，求在线操作网站，求如何操作，求的东西太多了。这我之前我在那个知识星球上会分享一些健身之外的东西嘛，我自己所想啊什么的。里面有推荐过说那个 eToro， 不知道大家听说过没有？就是 eToro eToro， 这个他们现在做的还不错，因为其实他也是我知道这公司就是挺早之前了，我周围有很多人外国人
都会在用他们这个网站，是非常方便，而且还有中文的服务。然后现在也是进入中国市场，然后可以直接在上面买什么美股、欧股啊，全球都可以买了，不光是中国。然后里面还有卖一些虚拟货币啊等等，基本上都可以买到。然后现在中国就国内的人也是可以买，所以你可以看一下上面的东西。据我所知，这就是比较靠谱的了。其他的就是不太清楚，就也不敢推荐了。如果你要是感兴趣的话，什么欧股、美股啊，国内国外的人都可以看看这个。然后说，还有什么？这个清风中说。女生，她是女生吧？她说能出一期你的经历吗？比如你如何创造更多的被动收入，这个可能之前也讲过，然后是不是还讲的不够啊？大家还想听？然后我之后再慢慢我也怎么说呢？这个东西肯定不是一次性讲完的，也是一些过程啊、经历啊，还有一些不同时期的一些事情。现在还是在做我的这个被动收入嘛，就是我的10周变身计划，刚才说的这个。那这个计划花了2年时间做下来，然后做好了，那你能帮助更多的人，其实这也是，就是我觉得是最好的被动收入吧。毕竟自己非常了解。当然我也会说关于股票啊，关于投资，但是我觉得我自我感觉还没有那么强，没有我这个健身强，只是自己分享一些经验，跟大家切磋，只能是切磋。所以我也会慢慢的说大，不用担心。然后说在这个是不是以前回答我忘了？彭健说在外面玩一段时间怎么去健身房？我也是经常出去旅游嘛，说好像都是一次办理1年，不一定啊，很多地方都是可以有月卡、次卡呀什么这样的东西。我觉得不一定，我觉得还是要找找吧。现在都是工作室了那种，关键是你还是自己练。然后当然如果你想改变身材，你还练什么呀？你就直接找我就来行了。又给自己做广告，就是10周变身计划嘛。但是我觉得你在外面的话，其实真的想练哪儿都能练。说到这儿了，我就突然想起来，我现在要在做我的第2个叫什么一个健身的 APP， 又稍微透露一点。这样的话，你以后就不用去健身房了，你就按照我那个练就好了。那个就属于你能用一辈子的，想什么保持身材啊、塑形啊、慢慢减脂啊，就用那个就可以了。想快速减脂，就10周变身计划，慢慢的改变身材，培养习惯。我那个 APP 主要是以培养习惯为准的，而且不用任何器械，你就在酒店呀、什么在家在哪儿都能练，每天这5分钟10分钟就够了，就是为了培养习惯嘛，所以从小开始，对吧？说太多了，应该给大家卖个关子。OK， 然后这个问题就先回答到这儿。还有什么？没了。like 我，关注我，想改变身材来找我，那就这样吧，下回再聊，拜拜。